上10点钟，法拉盛啊，这个网红的甜品店一直都排队。所以，晚上的法拉盛跟白天有点不一样的。晚上外国人居多，年轻人居多。我想统统带走，半风里是谁？因为我现在要7月19号要表演，所以我要偶尔有空我要练习一下唱歌。然后我们这次邀请到 Michael Jackson 的模仿者 Michael Wang 来演出，所以特别的期待。风轻轻吹。